刷个雨刷自带音效。每刷到高点就要叫，怎么换还是吵，让车主好苦恼。你也跟他一样有这样的困扰吗？最近时不时暴雨，开车的时候开雨刷，耳朵也快被吵到爆掉。即便换了雨刷或雨刷条都没用，那到底该怎么做？看完这则就知道。雨刷会抖动发出异音，就是因为摩擦力不平均，主要跟镀膜、雨刷材质相互影响。镀膜来说的话，它本身玻璃的跟雨刷的接触面积会变得比较大。那假设如果说这个时候它玻璃上面如果又存在着我们所谓的油膜的时候呢，那它比较容易造成我们所谓玻璃的高低差。那这个异音就是因为这个高低差所产生的。要是已经镀膜，不只要换雨刷，更要换对材质。橡胶雨刷因为材质较粗硬，容易老化变质，和镀膜摩擦时就容易产生异音。建议换成俗称波水雨刷的细胶雨刷，刷的时候自然形成波水镀膜。如果这样还没用，再上一层除油膜 ，DIY 200油找，前后一比。异音几乎不见，但专家也提醒，不是用了除油膜就能一劳永逸。一般我们会建议，就是说玻璃油膜除完之后，我们一定要再上一层批复物，避免后续我们玻璃去做到一个所谓干刷，造成玻璃刮伤，甚至于说玻璃再度产生严重的异音。用了除油膜，还要再涂上拨水剂才能长效。用对方法就能避免爱车雨刷一遇到下雨就哀嚎。都是卢姐林和荣台北参谋的。开车时遇到下雨天，是否常常觉得雨刷会刷不干净，用起来也没有那么顺畅了？没有关系，现在市面上有了这个东西——雨刷加压器，小小一个装在雨刷上面，可以让你雨刷的清洁度增加许多。小小一个弹簧支架究竟有没有用？马上就来实测看看。感觉是真的有装有差，雨刷更加贴近玻璃表面，清洁效果自然提升。它就是靠弹簧让雨刷更贴合玻璃表面，那在刷动的时候比较不会有起伏。这搞什么鬼啊！自动洗车机直接把雨刷卷坏，这是过去较常见的加压垫片容易造成的损坏风险，而且是透过迎风气流加压，必须较为高速行驶才有效果。增压器直接加压更有效果，但也不是完全没有缺点。毕竟它是金属的，它扣在雨刷上，那有些雨刷支臂它久了可能会脱落掉漆。那再来就是它下压后，它可能胶条脏污会跟着带动，那有可能会造成玻璃刮伤。汽车清洁业者强调，雨刷刷不干净，主要是因为胶条老化、破损，车窗玻璃本身干不干净更为关键。前车的尾气，它的排气的烟会吸附在你自己的玻璃上，那就会形成油膜，那就是要靠除油膜啦，把表面的脏污去除后，那雨刷就会刷得比较干净。增压器虽不是智商税，但也只是治标不治本。定期更换雨刷胶条，保持车窗玻璃清洁，才能让雨刷发挥良好作用，保障行车安全。东森新闻采访报道。眼前的黑不是黑，你说的白是什么白？就是这雨水滴滴答答，看不清楚前方道路，这时候到底该怎么办？很多人会选择买泼水剂，但是泼水剂到底应该怎么买、怎么用才正确？阴雨绵绵，开车上路最怕雨刷越刷玻璃越雾，这时泼水剂只要喷在玻璃上，遇到雨水冲刷就会像这样咕溜咕溜，水不停留在玻璃上。而泼水剂价格效果也有差，实际测试药剂款单价较高，效果当然比较好，在玻璃上容易形成水珠，像这样一颗颗往下滑。至于喷雾款虽然便宜，但真源性较差，会像水流般大面积滑落。还想要效果更好，有人会选择玻璃涂层，主要是原料使用细氧烷聚合物，不止泼水性佳，还多了防污效果。对比泼水剂使用的是佛素类镀膜，多半药剂附着力低，只要雨刷刷，顶多几天几周就没有效果。
它其实像有的人会做水生瓶，就是有点像我们喷洒罐一样，直接喷在布上面，直接擦一擦。那这个只能应急。因此，就时效性来说，全车镀膜能撑最久，当然价格最贵。再来是玻璃涂层，能撑1到3个月。最后泼水剂则是几天到几周。还有很多人用了泼水镀膜后，都反映雨刷会动次动。专家曝光一大关键，第一个就是前期作业的油墨没有处理到非常干净，第二个部分是涂抹的方式它不够均匀，或者是方式不对这样子。要自己 DIY 上玻璃镀膜，当然有 Pebble， 一开始得用美容瓷土将玻璃上的颗粒氧化物去除，再来还得去除油墨，进一步烘干之后，才以横向方式均匀涂抹药剂。北投阴雨绵绵，民众花钱 DIY 镀膜上泼水剂，谨记 SOP 才不会开车上路越开越雾。东森新闻，凯洪泽瑞台北报道。好，观众朋友，我们要插播非常重要的消息。明天星期一，照常来说是要上班上课的，但就在刚刚，因为暴雨不断的关系，高雄市跟台南市宣布明天停班停课。再次提醒大家，高雄市跟台南市在明天礼拜一宣布停班停课。这根本不叫台风假，是暴雨假了。因为其实包含低压带再加上西南风的影响，台南真的是暴雨不断，包含仁德交流道整个周边是淹惨了，雨大到连防水闸门都没有用，民众呢是家里整个淹水淹到没地方坐，只好搬出板凳坐在门口，非常无奈。他们说已经淹2天了，人生真的好苦。正水闸门那几个里边啊。大雨下不停，放眼望去，整个街道汪洋一片。这里是台南的仁德区，水深超过30公分，居民不断用扫把扫水，扫不停。客厅家具全泡在泥水里，有民众干脆不扫了，搬出塑胶椅坐在家门口苦中作乐，等水退。外面比较凉啊，哎呀，不然里面也是淹水，没地方坐。雨一直下，仁德交流道下方的道路淹水，也拉起封锁线，禁止民众通行。这边淹水已经不是第一次，星期六就已经淹过一遍，星期天早上7点多又开始淹过成人小腿，街道上宛如飘飘河，民众涉水买饭都步步惊心。家门前已经是小河。我家门前有小河，居民好无奈，干脆用唱的，因为出门买个饭都好困难。看到呢，在中山路的巷弄这边依然呢是淹水的状况。那你可以看到家家户户其实他们都自备了防水闸门，也有自备抽水机。不过呢，雨水还是这样子淹进家门。民众家门口就算摆了挡水板，水还是不断的淹进来，柜子、家具、床全泡汤。出动了小型的抽水马达，抽了2个小时，不见好转。抽了快2个小时，这里都还有运动，你看。这严重啊！来讲。无法度啊，无奈啦。受到强降雨的影响，地势低洼的仁德不断传出淹水灾情，民众只希望拜托老天爷别再下了，相关单位赶快想办法解决他们的水患之苦。东森新闻黄崇群、张自贤、吴建义、林嘉义在台南报道。好，在这边我们要再插播最新消息。由于暴雨毒烂的关系，除了高雄跟台南之外，屏东县在刚刚也宣布礼拜一是停止上班上课，所以现在包含台南、高雄跟屏东，在礼拜一都是停止上班上课。提醒大家，现在雨还在下，外出务必要减速慢行。你看哦，台风都还没有来，目前包含台南、高屏地区都选择在明天停班停课。为什么？您看看高雄光是24小时的累积雨量已经达到了350毫米，这是大豪雨等级以上的雨量。因此呢，靠近柴山周边的居民在今天一大早就收到了国家级的警讯，要大家小心土石流。包含您可以看到高雄市区附近的道路都被黄泥水给淹没，民众非常紧张。而在大寮力行路呢，是雨下到路面都是看不见的，有不少骑士以为还能通行，但是今天一早出门，机车就抛锚。目前这边看起来不是我这边的山的土石流，这边左营这边后面没有，应该是从鼓山前面源头那边过来的。黄澄澄的泥水淹满了街道，还淹进了幼稚园里。但更让民众紧张的是，一早连续收到好几波国家级警讯，要大家小心土石流，呼吁民众做好避难准备。目前都还可以通行，看车辆都还可以通行。这边有已经设禁止区了。另一头的大寮力行路，
清晨的大雨让民众一出门发现路怎么都不见了。大寮力行路的巷弄呢，现在积水是已经淹到了成人膝盖的高度，整个看过去呢，就像是一片汪洋，看不清呢哪里是稻田，哪里是柏油路。机车吊掐在水里推不动，摄影记者帮忙推，才终于脱困。民众抱怨以前下雨都还能看到路，之前差不多都淹到多高？小腿吗？对啊，就那个摩托车还可以过啊，没有像这次这样啊。话才说完，又有一名骑士在水中吊掐，眼看吊掐的骑士越来越多，担心发生意外，远警在出入口紧急绑上封锁线，但在鸟松美山路，警方还来不及拉起封锁线，就已经有休旅车冲进淹水区，原来是驾驶不熟路况。根据导航，看到淹水，以为闯得过，不知道当地是下坡，水深几乎快到车顶，车子直接抛锚，还好车上3人由消防队救出。高雄盐埕区大勇路捷运站旁淹水半个轮胎高，旁边的五福路和光荣街也淹水。高雄市24小时累积雨量最高350毫米，已经达到大豪雨等级，民众要特别留意积淹水灾情。东森新闻蔡尚玲、吴国珍、吴建义、林嘉义在高雄的采访报道。从各处的淹水，我们看到什么样的问题？我们现在当地的排水系统是不是已经跟不上极端气候的巨变？那么相关单位有所作为吗？我们实际问到来自高雄大寮的居民，他说从昨天开始就多处淹水，水才刚退，今天上午继续下，然后各地又在淹水了。其中位在昭明里的居民就不断抱怨，他说20多年来是一淹再淹，质疑当地的排水设施根本是大有问题，很老旧，太浅了。早就该全面汰换，但是里长却告诉我们，当地2项的排水改善工程居然流标了7次，怒批水利局完全不知检讨。好，今天水利局也回应了，说已经新增了169万预算，但要等到8月底9月初才会再度开标。高雄大寮22号大雨后，23号仍持续有间歇雨势。三龙里新龙路部分路面有积水，有机车骑士怕危险，干脆前车涉水。而在永丰里，居民回家路遭淹，徒步相当辛苦。另外是大寮里淹了2天，依靠大型抽水机慢慢排除。里长指出，排水设施需要改善，大寮路665巷需要把路面跟2侧水沟垫高，大明街129巷需要做箱涵，但质疑受到突发事件影响，导致清运成本飙升。水利局只拨了360万经费，没有营造厂愿意标判增加预算。流标7次，他们根本都不会去检讨这种重点问题啊！一直开标也是没有人要投标。这样也不是办法啊！你们要去检讨。水利局说明，这2个改善工程总共已经增加169万预算，准备在8月25以及9月1号重新开标。水沟我们水沟都已经请清洁队已经清的几乎全里至少有7、8成以上了，可是设施都永远都是不会进步啊。昭明里凤林路一段的巷弄内23号地上积水大多已经退去，只剩农田等低洼处还留有污浊黄泥水。这边前一天道路成了黄泥河流，居民不满控诉，多年来一淹再淹。我们在这里住20年都没有改善，因为我觉得是水沟没有清也有关系啊。有居民抱怨没清水沟，也有居民质疑排水设施老旧，早该做改善工程。他这个排水沟迄拢甲真拢足久啊，差不多民国几年做的，甲真都欠啦，还佫矮啦。大寮区因为地势低洼，多处逢雨必淹，居民对排水设施更是有许多不满，只盼相关单位尽速解决，以提升生活品质。那新闻汤惠恒在高雄报道。好，其实不仅高雄淹得很惨，今天的台南也是。台南在今天暴雨之下，仁德交流道的周边又淹惨了，整个雨大到连防水闸门都完全没有用。那么民众呢，家里是淹水淹到完全没有地方坐，直接搬出板凳坐在门口，表情无奈。他们说，连续2天的淹水真的好苦，就算明天放假又怎么样？他们清水真的清不完。那么今天大家都来问到市长黄伟哲，他就回答：雨过量会淹。这是简单的道理。正是咱们那几个里边啊，大雨下不停，放眼望去，整个街道汪洋一片。这里是台南的仁德区，水深超过30公分，居民不断用扫把扫水，扫不停。客
客厅家具全泡在泥水里，有民众干脆不扫了，搬出塑胶椅，坐在家门口苦中作乐，等水退。外面比较凉啊，哎呀，不然里面也是淹水，没地方坐。雨一直下，仁德交流道下方的道路淹水，也拉起封锁线，禁止民众通行。这边淹水已经不是第一次，星期六就已经淹过一遍，星期天早上7点多又开始淹过成人小腿，街道上宛如飘飘河，民众涉水买饭都步步惊心。家门前已经是小河。我家门前有小河，居民好无奈，干脆用唱的，因为出门买个饭都好困难。看到呢，在中山路的巷弄这边依然呢是淹水的状况。你可以看到家家户户其实他们都自备了防水闸门，也有自备抽水机。不过呢，雨水还是这样子淹进家门。民众家门口就算摆了挡水板，水还是不断的淹进来，柜子、家具、床全泡汤。出动了小型的抽水马达，抽了2个小时，不见好转。抽了快2个小时，这里都还有遇到，你看，这严重啊！无法度啊，无奈啦。受到强降雨的影响，地势低洼的仁德不断传出淹水灾情，民众只希望拜托老天爷别再下了，相关单位赶快想办法解决他们的水患之苦。东森新闻黄崇群、张次贤、吴建义、林嘉义在台南报道。毕竟台南是在没有台风的情况之下已经淹了3次，这件事情完全无解吗？除了您刚刚看到的仁德地区，我们再来看到永康。永康从昨天下强降雨之后，包含大人街的洗衣店，整个放了挡水闸门，还是通通淹进去。便当店呢，水呢淹到小腿肚。员工说，今天礼拜天呐，根本没办法休息，因为怎么清都清不完，生意非常的惨。那么像是昆山科大还淹成河流，大家自嘲，这叫做昆山水乐园再度开张。大雨滂沱持续狂下，整条马路变成河流，车辆开过就像在开船，掀起大片水花。路边许多机车、脚踏车全都泡水。机车骑士完全骑不动，要下车边催油门边推才能勉强前进。这里是永康昆山科大外的道路，水都淹进店家骑楼，民众都得涉水通过。大湾路的便当店也淹很严重，甚至一度淹到小腿肚，员工拼命扫，立刻又淹，实在心累。涨了2届啊，今仔日就起来啊，今仔个中，啥物人要来做啦，啥物人要来买啦。便当店周末2天都得停业，老板员工很无奈，只能先把生财工具都架高，镜头再转往大人街的洗衣店。今天比昨天还高。就算放了挡水闸门，雨水还是淹进店内，甚至盖过半个台阶。这洗衣店从22号到23号都持续淹，地板完全没干过，客人的洗衣篮也都被脏水浸湿。昨天的摩托车。受到西南风偏强及低压带影响，台南连日都降下豪雨。23号早上6点到7点是雨量最大的时候，时雨量达到48毫米。从凌晨12点到早上10点，累计雨量已经突破165毫米。还有民众发现大人街有人饲养的2只乌龟，发现室内淹水，就跑出来在水中慢悠悠的游泳，就被笑说真会苦中作乐。但永康永大路2段知名牛肉汤业者可就笑不出来。使遐紧啊，使伤晚哦，伊会喷入去啊。哎呀，喷入去，阮家就做歹赚啦。豪雨淹水害他们损失整个6日的生意，只希望大雨赶快停，居民店家要尽快清理，迅速恢复正常生活。东选陈向宇、张勇台南报道。